这两个杆子有啥用呢？安全杆和水流杆一般商店是没有的，也就是比较专业的铁管才会有，相比于直杆呢多了很多玩法。先说说这个安全杆，又叫 SSB 杆，它比直杆重一点，25公斤，特点呢就是带两个把手，蹲的时候把手放在前面，这一点对于一些硬邦邦的人来说特别友好，有些人胸肩特别紧张，手都瘪不到后面去，如果强行背杠的话，要么驼背要么飞肘。那对这种功能性受限的人来说，安全杆起码能让它正常的蹲起来，但是又因为手放在前面会导致上背没法收得太紧，使得核心压力变大，所以这个杆子对躯干的刚性要求更高，蹲大重量时也更难。安全杆都有一个向前的倒角，使得杠铃的重心刚好在身体的中间，也就是说安全杆蹲起来的感觉是介于后蹲和前蹲之间的，而且它还可以通过把手来微调重心。那这个就是比较高阶的玩法了，比如下压把手，安全杆高杠的背法可以是低杠的重心，上抬把手，安全杆低杠的背法可以是高杠的重心。这个听起来有点绕，所以它的蹲法特别多，可以低杠高蹲，也可以高杠低蹲，还可以下去的时候压，起来的时候抬，反过来做也可以。比如高杠低蹲的极端玩法就是用来练早安蹲，相比于直杆会舒服很多。它也可以反过来练前蹲，像我自己手腕比较僵硬，用这种方法练前蹲会舒服不少。对一些更高级别的大佬来说，他们后蹲蹲得太重，背杠背多了还是会影响卧推的，所以这个杆子还可以减少上肢的疲劳。目前我就能想到这么多，欢迎各位的补充，下期再说说这根水牛杆。喜欢的话点个关注，下次还能刷到我。